师其实在他中班的时候就讲说，他可能建议我们要去做早疗的评估哦，因为就发现当时说，他好像专心度不好。就比如大家都在学 ㄅ 好了，他可能也许 ㄅ 完到 ㄆ 他就停住，他就不想学，因为他不舒服。然后可能包括连他的咬合，就像讲到这个很大重点，他的发音、构音就会出现问题。因为他不舒服嘛，所以他整个人他自己完全已经都没有办法控制自己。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好，那我们就要请教一下主任了哈，就是说，如果说对于比较小的小朋友，甚至婴幼儿，他们会鼻子发出声音的原因会有什么？其实婴幼儿打呼的原因大概有3关啦。第一关是鼻子，刚才有讲到，就是过敏性鼻炎，对，或者是感冒，那个鼻肉肿大，第一关。第二关简单来讲是一个淋巴组织叫腺样体，它是在鼻腔的后面。第3关是扁桃腺，那我们打开嘴巴张开那2颗门神，有，大概是这3个地方那小孩子为什么会打呼？不是主要的问题，还是解剖构造狭窄。就是我们呼吸从鼻子进去到那个喉咙，再到气管。那只要这部分有任何狭窄的地方，它会产生乱流，就产生打呼。那哪里窄呢？第一个就是鼻肉嘛，鼻肉过敏性鼻炎就窄啦，气进不去。对。第二关就是进去，好不容易进去到腺样体，腺样体是小孩子的特有的淋巴组织，它肥大了，它也进不去。在好不容易下去到口咽了，有2颗扁桃腺挡住2个贡丸。扁桃腺如果又肿大的话，这时候呢，它就呼吸声非常的大。再加上感冒的时候，那不得了，那就不得了。所以基本上呢，小孩子打呼最大的问题是呼吸道狭窄。对，有办法把它变宽吗？通常是这样，这些淋巴组织，比如说腺样体跟扁桃腺，到了如果是腺样体是2岁以后慢慢会退化，扁桃腺的2颗呢，大概是5岁6岁以后慢慢退化。那鼻窦过敏性鼻炎很抱歉，那个是越来越大，会一直发炎，所以那个就比较没有办法。所以真正的话，我们是要检查小孩子，其实很简单。第一个，您跟宝宝睡的时候，看他的睡觉，他会不会翻来覆去，会不会180度大转弯？对，睡觉有没有坐起来？如果有这些情况，就表示他严重可能有呼吸中止，这时候就必须加以处理。小孩也会呼吸中止，对，而且小孩子的定义更严格，只要整个大人的话是很简单，1个小时5次以下的呼吸中止都还算正常。小孩子只要1次就算不正常，1小时1次呼吸中止就不正常。因为那个呼吸中止啊，可能会长到几秒钟。我们定义是10秒以上，就叫呼吸中止。10秒以上，对。小孩也会呼吸中止我现在觉得好紧张所以它会影响他的发育、智力啦、氧气这些会供应啊。所以刚才这个刘主任郑主任，你讲的就是说，如果你的小孩晚上睡不好，翻来覆去，甚至坐起来，那就是有可能，有没有可能他做噩梦啊？会不会要去梦游而已？你想太多，大概不太会，真的吗？所以尤其是每天都这样的，你就要注意了。好，所以郑主任这么一提醒，我们好像有点担心哦。可是我好像现在想起来，我大儿子那时候大一点，先刚开始是鼻窦，后来好像是就想说扁桃腺比较大，对，然后那时候还建议我去把他扁桃腺割掉。哎呦，对，扁桃腺是可以割的，扁桃腺是可以割，扁桃腺没有作用吗？通常5岁以上就没有作用了。其实在美国，呼吸中止这个问题非常重视，他们觉得呼吸中止的小孩子，第一个会过动，就是第二个会注意力不集中，学习受影响，第3个会易怒，这3个。对啊，我儿子易怒，怎么好像都被说中了？因为他就是很没有耐性，不舒服。好，那我们就来看看下一张图板哦，就是打呼的影响很大，我们再请那个主任帮我们整理一下哈。睡眠一定受到影响，对，睡眠受到影响，注意力不集中，那学习当然不好，所以有时候如果学校老师抱怨说他的成绩啊不好，或者是注意力不足，你就要小心是不是有睡眠中止的问题。我现在很紧张，我觉得我儿子应该就是这个状况了。好，注意力不集中，然后影响学习智能嘛，易怒也会，心脏一般来会，不管是成人或大人，呼吸中止都会，只是小孩子的心脏比较强，所以他。因为你知道他年轻嘛，所以他毕竟受影响没有那么大，他可以忍受的比较多，久一点点。那大人的话，因为已经工作已经太久了，20、30年、50、60年，所以他的心脏本身已经在一个衰老的状况。如果这时候缺氧，他做的功要更多，氧气才会充足，所以你发现有在运动的慢跑人，他们为什么心跳很慢？对，因为他们氧气充足，氧气很够。那
心跳如果都不运动的人，心跳就会怎么样？很快，因为他必须一直他这样子氧气才够。是，大概是这样子。OK， 好，那像刚才我请教那个郑主任说，呼吸中止，他说10秒以上嘛，对不对？10秒以上，他就可以判定他可能就是有呼吸中止的症状。那我们可以肉眼看到他呼吸中止的样子吗？通常真的是可以看到。你观察你另一半在睡觉的时候，他很规则的呼吸声，就是刚刚其实可以学一下，就然后突然断气了，不见了，哎，好了，好像突然在大拱，这就是一次中止。他断气了10秒钟，通常他断气之后变得很波涛汹涌、很大声那种，可能就是一次别人去挣扎，打呼声突然停10秒钟，突然有个大挣扎，那个就是一次中止。10秒钟没有声音哦，然后突然一个大声音。那我们可以算出它是终止几秒吗？你可以用时间，他没有打呼的时候就是没有打呼就是终止的，停止的。停止。那有可能最多停了几秒，他没有呼吸。我们有做过睡眠检查，有的人可以厉害到1分多钟啊，比我们潜水还厉害。对，我像在游泳憋气一样，憋气都没憋那么久。他如果1分钟没有氧的话，他不是脑跟他的心脏受损，这时候血氧浓度会掉到大概70%。我们一般正常这样呼吸大概95%血氧浓度，他一分多钟没有呼吸的话，他可能会掉到70%。所以像这样的人很容易高血压，也很容易中风，原因就是这样。那会年纪偏大的人的话，这个症状会越严重嘛？就是会越危险嘛？对，因为他的心脏已经不行了嘛，他的血管因素也在，他都硬掉啦。感觉好像要带公公爸爸赶快。不是啊，其实因为我自己的爸爸就是有去做过检查，他就是呼吸中止症，因为他一直的，他真的就会打呼，然后我妈妈就一直觉得说他没有好好睡觉，但是他每天都跟我们讲说他晚上都没办法睡觉，但是我妈说你明明都有睡觉，你不要你是失智了吗？所以他们两个我妈一直跟我说他有睡觉，但是他都一直跟你们说他没睡觉，所以其实他在乱讲话。但是我觉得这从头到尾就觉得不对，所以我有一次去他们家看他明明中午有睡觉啊，但是他起来就跟我讲没有，他刚刚通通都没有在睡觉。我说连我都这样看着他。后来我们把他送去医院做那个去睡眠的那个检测，他真的就是呼吸中止症。然后那医生给我们的建议就是要拿一台那个氧气，让他睡觉的时候要带氧气。但你知道吗？老人家就觉得不舒服吧？他就觉得我又不是病入膏肓，你要叫我带着氧气睡觉，对啊，他就不肯。那医生有没有提醒爸爸说，如果他没有这样带氧气睡觉，他可能的危害是什么？他应该听了就会吓一跳吧？我觉得应该有，但是其实我也看过那台机器很大，放在旁边，然后你个管子这样，你就变成你只能这样睡。但是我觉得他们有时候就会觉得好像还蛮困扰的，不舒服，他就觉得那个好没有人性化，所以他还是选择他不带。那个睡眠机器就像我们刚结婚跟另一半一起睡一样，你要去习惯它。一开始要去爱他。对，一开始旁边都有一个人你也睡不着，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这样。刚结婚觉得奇怪，旁边都有一个人。那时候很爱不会啊，巴不得跟他一起啊。有问题那台机器，你就是要跟他培养感情。不过据统计大概机器要买回家哦。对，要买回家。他可以买，可以租啦，不便宜哦。通常在美国很重视这个话题，所以美国他们都有保险给付。很贵耶，那机器。我有听说，就是有带那个他们好像叫正压呼吸器嘛，对，阳压呼吸或叫正压呼吸。有带的人真的睡得比较好。真的吗？对，就会他的睡眠品质会大幅的改善，只要你适应他、习惯他这样。真的要鼓励我爸带。那如果小朋友，我们刚刚讲到幼童，也有这个问题的话，他也可以带吗？小朋友不可能去带那个。对呀，带他都想要翻身就会掉，你更何况小孩。他会固定的很好，他会绑了跟一个就像面罩一样会压住他。但你会觉得你天哪，那很难呐。对好，那我们要来跟观众朋友再解释一下那个部位哈。好，来，我们请那个曾博文主任来跟我们解释一下打呼的问题可能出在哪个位置。好，我们大家自己也可以拿个镜子照一下啊，扁桃腺在哪里哈？好，来，刚刚讲过，如果是小朋友，但是没有人在割舌头的吧？有，怎么割啊？就是把舌头减量，瘦身。那个不是那不是做坏事下地狱才会做的。比如说，或者是在当兵的时候，他又会先处理。这时候是以打呼为主。他怕被打，因为他打呼的头不好都没办法睡觉了。怕被
唱这时候